我小时候就听老人讲，灰仙吃了人的指甲就能变成人形。可小女孩白天剪指甲时，却恰好被一只成龄的老鼠看到，她偷吃了女孩剪下的所有指甲，结果晚上就变成了小女孩的模样，鬼鬼祟祟的来到女孩父亲的床头，然后满脸阴翳的盯着她看，感觉一阵阴森的父亲猛然惊醒。大半夜的不睡觉，在这儿干啥呢？巧巧。巧巧化作一道黑影夺门而出，躲进了一个老旧衣柜，衣柜后面就是他曾经的老鼠洞。父亲却以为女儿是做了噩梦，于是赶紧将她抱在怀里。不怕。你确定我是你的女儿吗？瞬间无数老鼠涌来，爬满父亲全身，生生吃掉了他的所有指甲。据说被老鼠吃光指甲的男人7天后就会生出鼠魂，并给整个村降下可怕的瘟疫。现在唯一能吊住他人魂的就只有白塔山的老山参，但老山参却长在狐狸精的地盘。那只狐狸因为能圆人心愿，被一个巫女用鲜血供奉多年，已经变得无比邪性，但凡靠近他的人都会被他妖媚的狐气所迷住，进而为他上吊自杀。画一个红妆，做你的新娘。村里人不知道这个狐狸精的恐怖，一心只想着躲避瘟疫。村长更是找来一对胆大的兄弟，让他们进门寻找百年老参。可很快山里就下起暴雪，眼看天色已晚，前方又正好有户人家，兄弟俩便想在这里借宿一晚。有人吗？有人吗？大妹子，能不能借个地方歇歇脚啊？走！两人喜不自胜，立马推门进去。你放心，我们不是坏人。别担心，雪大压断了树枝，赶紧进来吧。妹子的热情让两人倍感温暖，她很快就为两人炖了一锅肉，还招呼他们趁热吃。光棍多年的哥哥立马心头发烫。老舅，你瞅这娘们咋样？啥玩意儿咋样？那咋样跟咱有啥关系啊？谁说跟我没关系啊？那你哥我就能给你带个嫂子回去。哥哥心里盘算着不正经的事儿，嘴里还吃着妹子炖的肉，别提多美了。可妹子却做起灶边，神情哀伤地唱起歌谣。你唱的这是啥呀？怪好听的。没啥，娘教的。那就你一个人住啊？我男人夏天没了，等今冬过了之后，我就回娘家去。一听是个小寡妇，哥哥立马吃了豹子胆，觉得他俩铁定有戏，竟在妹子进屋睡觉时跟了进去，想着只要生米煮成熟饭，他就能白捡个媳妇儿。妹子，你跟了哥把你带下山，吃香的喝辣的享福去啊！妹子，屋里的动静让外面的弟弟震惊不已，于是他扒开门缝往里偷看，结果却见老实巴交的大妹子居然长出6只手，正在哥哥脸上摸来摸去。你们在干嘛？我们瞧病呢，干什么呀？这娘们不对劲儿。还有啥不对劲儿的？人家让他借宿，我给人家瞧病，对吧？他不是人，你别瞎说。见弟弟一心想要离开，妹子竟当着兄弟俩的面解开衣服，露出了白瓷般的肌肤。这次让你看点新的。最新惊悚剧集《五仙鬼事录》，被人血养出来的狐狸精如何蛊惑男人成为他的祭品？喜欢的宝子们赶紧去看吧。老司机啊，我要吃鸡了。